小鸟和吉普50暴风雪。吉普站了起来，他周围下着雪。再见，小鸟！吉普喊道：“我要去玩。”一阵狂风吹了过来，吉普被吹到了空中，他在空中不停地翻跟头。吉普大叫道：“噗！”吉普掉进一个大雪堆里，吉普从雪里爬了出来。风刮得很厉害，刮起了暴风雪。可吉普还是想玩。我要堆一个雪人，吉普说。他用雪滚了一个雪球，很快，他就滚了一个大雪球。雪越下越大，很快，雪球就比吉普大了。接着，风越吹越大，那个雪球滚到了吉普的身上。他大喊道：“吉普被困在那个大雪球上。”雪球滚下了山，雪球滚向了结冰的池塘。吉普喊道。